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搁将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迄天我去找阮知己的阿国啊，伊的名拄好原来共一个国，甲我共名有一字相像，所以我拢叫伊共国的。伊伫北部电台做主持人，真出名，是我业界的前辈。我入去到伊的保温箱尔，我讲阿公兄，你是安尼油头甲面，近来恁兜毋是咧请假，毋是咧装潢，啊，就是为着请假甲装潢，做土水的甲做肉的，伫咧烧电锅。即句电锅，目前台语的书店差无哦，毋过民间咧流传安怎样解说？两个就是意见拍不睦，互相举反对旗，毋才会烧电锅。就是做土水的来甲我讲做肉的吼，用迄款房啊材质无好，咧甲电锅啦。啊，即句电锅解说，立场无共，互相反对。当然讲话就会受重伤，甚至伫咧背后讲迄款暗箭伤人的话。那以少年家咧讲，偷偷啊共注射，这原来听我讲做电锅。啊，到底做土水的是嫌做肉的安那？伊就讲哦，做肉的甲用迄款房仔材质歹啦，请假准室内的壁，也是准天棚，就算阮交会交有过啦。未来3个月半冬过，我甲你保证，你的壁倒、你的天棚，若用迄款房仔，连米就吊淡。即句吊淡，原来目前台语的书店查无。吊淡安怎样解说？搁将来比拼。咱有一句话讲，倒位讲着爱打吊钩，是安怎讲？做打吊钩，民间爱讲吊钩，就是甲伤痕吊出来，叫做打吊钩。吊淡嘛共款，壁倒拄开始擦好，房仔擦甲水水。毋过3-2个月，渐渐愈来愈湿，内底湿气掉出来，反弹，安尼讲做吊淡。啊，讲遐讲来到遮，我讲啊，你安那排解安那解决？我才应甲做土水的讲，你啥物代志你爱照排办。我知影恁家己的亲戚原来咧做肉，你要介绍伊来因我即组工课。毋过吼，咱做人爱照步来，照排办。即句话目前书店原来差无，就是讲先得先，后得后。咱伫菜市啊咧排单嘛共款。大先来先排，安尼或者照排办。你做头前，你当然就要互做好十全，做好完全，唔通讲要来共走路，做到一半共嫌讲做肉用迄个房仔材质歹，要换介绍恁亲戚，安尼无照排办，社会就无照情理。台湾话民间流传的语词，确实有影趣味艺术啊。